美系车现在的质量怎么样，还值不值得买？今天给大家看看朋友们刚买回来的新款的迈锐宝 XL， 称之为20万以内性价比最高的 B 级车，和蒙迪欧并称为美系双雄。很多人夸它是高颜值、高性能、高智商。作为修理工的话，咱们对于这项并不是很在意，最重要是看看这种发动机它的耐用性怎么样，它的油耗到底省不省油。今天从4个方面给大家一起看内饰、发动机、外观和底盘，看看到底值不值得咱们普通老百姓买呢？打开车门，首先大家看到中控台是雪佛兰加速式的双座经典设计，这样的质感呢非常的好。其次，迈锐宝 XL 搭载的是科大讯飞语音系统，能够听懂多种方言，支持多人对话，这样你完全不用担心普通话不标准。你好，小雪，请说。先去银龙加油站，再去洛阳火车站。找到多个银龙加油站，经第几个？第一个。找到多个洛阳火车站，选择第几个？第2个。好的，已规划去洛阳站南进站口经银龙石油加油站的路线，即将开始导航，准备出发。另外给朋友们看看，后排空间也非常大，坐3个人也是宽宽松松，还非常的舒服。第2点给朋友们看看最重要的发动机，迈锐宝 XL 配的是 2.0T 的智能可变涡轮增压发动机，这套动力系统碾压很多同级别的车。最大功率化147千瓦，1500转时能爆发出350牛米的峰值扭矩，提速有力，可以达到7秒破百。最重要是它的油耗只要6.7，家庭用车非常划算。为啥动力这么强还省油呢？好，咱们把发动机要拆开，咱们从技术层面上再看，迈锐宝的发动机它使用了一个轻型的高压铸造铝制钢体，让发动机呢大大的减重，车体负担小。与此同时的话，它设计的在这个位置，朋友们看，一个中置式的双 VVT 可变气门，在提升发动机性能的同时，能够有效的兼顾燃油的经济性，这是迈锐宝 XL 的技术优势。在同等车型里边，外观看着差不多，但内在的动力远不如迈锐宝 XL。第3点，迈锐宝 XL 外观设计上是一个宽体轿跑，整个车看起来流畅性特别好。这样跑高速时对风的阻力能够降得更低，可以达到更高的一个速度和降低油耗。大家看它的前后4轮采用的是碟刹，特别适合有些车主喜欢玩改装的。这样4个刹车钳喷上颜色，再配上迈锐宝 XL 的17英寸的轮毂，显得特别饱满，很潮流。第4点给朋友们看看最重要车的底盘。俗话说根基不稳走不远，车也一样，在底盘上能够表现得淋漓尽致。咱们首先看到它后轮采用的是一个多连杆的独立悬挂，是一个标准的一字形3横1竖，这种它的柔韧性、它的舒适性呢会更高。再给朋友们看看它前轮采用的是一个麦弗逊式的独立悬挂，它的优点是结构简单，而且呢耐用，具有很强的道路适应能力。任凭是公路还是沙地还是泥路都能够平顺的通过，遇到不平的路面时，它能有效的缓冲，传递给车身还有车架上冲击力，减少由此引起的震动，保证汽车能够平顺的通过。平常保养中很少遇到迈锐宝 XL 的车主来更换这种原车件，因为它这种做的是一个双层的结构，所以说这种用料非常的厚实，不像别的车型很多配置的花里胡哨，下边采用的像筷子式的那一种，直接很容易变形，很容易直接就损坏。所以说这种在实际上应用的路面，它更加的稳重，更加的踏实。整体看过以后，觉得朋友买这款迈锐宝 XL 的话，做工还是非常良心的，也特别划算，动力强，油耗低，性价比高。作为家庭用车的话，特别合适。好，这期视频呢就到这里，每天给大家分享更多的汽车知识干货，请大家点赞、关注、转发，再见。